我有多么爱你，偷偷欺骗自己，不敢留下痕迹，在每一个夜里，在没有你的关于，还想逃避思念来袭。我有多么爱你，拥紧你在怀里，我没道理放不下这份怀疑，把底线推干净，找到自己，再相信。我有多么爱你，偷偷欺骗自己，不敢留下痕迹，在每一个夜里，在没有你的关于，还想逃避思念来袭。那我们家那是什么样的？我知道啊，看到它被关在那个小小的笼子里面。你看过吗？你还记得它？记得它。记个鬼！哦，那你才多大？真的记得很清楚。当时爷爷还抱它去撒尿呢，就把它抱在那里，然后向门口撒尿。好了，往沙滩那边走吧。我想去玩沙子。走走走。可能这里会有化石。走那个大路。这个铲子。对对。这是被挂上来的吗？你在干嘛？他才几分钟就到了。上去看一下吧。耶！好渴啊，买瓶水喝吧。人家又去揣水。哎呀，鞋子进沙了。进水了没有？湿了吧？没有进水，进沙了。真的没湿吗？真的，我看你没有。我怎么不相信呢？真的。哦，桃花源还可以玩。走了，回去了。现在如果去漏水山庄，可能来不及了。人鱼洞在哪里啊？这就是人鱼洞。这里吗？对，这是周星驰拍电影的地方。走吧，走吧，回去吧。你回去给我看一下。现在4点多，再不回去来不及了，人太多，排队要排很久。快点，给我。那么多人啊，麻烦呢，等一下挤，不要挤到海里去就麻烦。现在慢慢开始涨潮了，浪越来越大，那个路水，这个海水都打到路上来了。怎么还有这么多人过来？等船过来，服务员，快点，等下就打上来了。现在在这里等我们的船过来。他会打电话给你吗？对，他说到了，打电话给我们。感觉这里好危险哦，感觉随时会掉人下去，是不是啊？对呀。怎么那么多人挤在那里？3、2、1，先上去再说吧。你这样的那边有这么多人，先看船号。你这样那么多人，船还没过来。啊！哎，不要不。人家坐这里啊。快点！就坐这里是吧？两个坐后面给他们。哎，你坐中间。就生意给他们。哦。来这个角度来。那个浪突然打上来了。把单拿出来。单拿出来。哇！坐在前面的幅度更大，你知道吗？就说呀。感觉到头。耶！前面跳起来了吗？往左边靠。哇塞！哦，到了！终于到了。走，快上！啊！脚都湿透了。可不是吗？水了。到最后结果还把脚搞湿透了。最后要上船的时候，一个浪打过来，把我们2个鞋全部搞湿了。可不是吗？你得湿透了吗？我全湿了，现在你们洗手，赶快回去洗脚。咸水啊！
把鞋刚刚也洗一下吧。还好没有车，不用走路，要不然难受死了。哦，回家去了。这条路好漂亮，右边全是海。哇，那个游艇大，那个好大。哇，这个才是富人的玩具啊！看车，好舒服啊！哇，这个风吹的还是有点冷啊，现在。走了，回去了。到家了，咱们到家了。赶快洗脚啊！你妈在那里干嘛？最后1分钟。上船的时候就是要上船的时候打湿的。你什么上船不上船？赶快就换上鞋来洗一下吧。人家坐船呢。对呀，老快了。不，到哪里有鞋？就不是一双鞋。换鞋换鞋。走喽，回家喽！现在还不到6点钟，天就黑的差不多了。这次的深圳东部游就结束了，拜拜。